哦，今天约的是清洗空调和洗衣机。我们有一台旧的洗衣机是原房东留下来的，然后三星的，还挺好，所以就是洗一下。然后1200铢，你看我的洗衣机已经拆得4分5散，感觉很专业啊。然后这样清洗一下的话，一共是1200铢。抽油烟机也是这个价格，过2天也让师傅来洗一下。是我们的后院，我从后院看看洗衣机的另一面是什么样子啊。师傅觉得肯定很奇怪，就是拍来拍去的。看看啊，已经全部拆下来了啊，肯定很脏哦。看看，很脏的。还在拆，现在在清洗这根橡胶套。这边是清洗，这边是没有被清洗的，很脏哦。这边是清洗。这个洗衣机，我看师傅已经装起来了。大概洗了1个多小时，哇，现在是很干净。我们的第2个团队就是清洗空调，今天有5台空调要清洗。很脏 ，It's very dirty。就是要把空调给我拆下来了。你看看，这个是用了3年的空调，很脏哦。不知道他们之前有没有清洗过？天哪！今天有5台空调要清洗。3个师傅，不知道要搞多久。这边已经清洗好了，这边已经清洗好了。在清洗厨房间的空调，让它用布挡一下，以免那个墙上弄湿。过滤了。这台已经清洗好了。那他们是在试这个温度，师傅还帮我们测试了一下，送给师傅他们每个人1个可乐，也搞了2个多小时。非常的认真仔细。好了，空调洗了有2个多小时，将近3个小时，5个空调。现在每个空调它就是达到16度，而且也可以听一听
本来这个空调它的那个启动的时候声音还是有点声音的，现在很轻啊，感觉吹出来的空气都是干净的。